皇帝以猎杀穿越女为乐，整个后宫风声鹤唳，处处是他的眼线与陷阱。为了活下去，我剥去现代的思想，将自己驯化成最怯懦温顺的古代闺秀。本以为这样能骗过所有人，甚至我自己。直到这夜，我抬起头，看见天空中掠过一架飞机。这是我穿越过来的第3个月，后宫已经死了18个穿越女，她们跟我一样，都是遭遇意外，眼前一黑，再睁眼便已身处这座宫墙之内，成了待选的秀女。从今儿起，各位小主就住这储秀宫了。引路的太监总管捏着嗓子，喉咙里发出诡异的呵呵声。明晚陛下设宴，还望各位小主好好把握。若得圣心眷顾，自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几个秀女顿时浮现出兴奋的神色，她们以为自己是天选之女，带着现代人的优越感，迫不及待地想在这里大放异彩。次日宫宴，有人朗声背诵明月几时有，期待换来帝王惊艳一瞥；有人献上玻璃制法，描绘富国强兵的蓝图；更有人直接呈上火药配方，信誓旦旦可助陛下横扫陆河。皇帝高坐龙椅，静静听着，他脸上甚至带着一种奇异的、近乎癫狂的欣赏笑容，频频点头，抚掌称赞。献宝的姑娘们面露喜色，以为一步登天。直到皇帝笑容一收，轻轻挥了挥手，妖言惑众，居心叵测，拖下去斩！殿前侍卫如狼似虎地扑上，求饶声、哭喊声、呵斥声混杂一片，鲜血染红了汉白玉的石阶。那晚之后，所有人都明白了，当今圣上对穿越女深恶痛绝，见之杀无赦。从此后宫成了猎场，我们是猎物，也是彼此的猎人。一句无心的话，一个现代的用词，甚至一个不合时宜的眼神，都可能招来杀身之祸。检举者有赏。风声鹤唳，人人自危。为了活下去，我亲手扼杀了那个独立张扬的现代灵魂。学着弯腰，学着屈膝，学着让臣女愚钝，陛下圣明成为肌肉记忆，将京剧伪装成恭顺，将不甘磨平成麻木。我不起眼，不争宠，像墙角的尘埃，只求能在这座吃人的宫殿里苟延残喘。我以为我装得很好，连自己都快信了。直到今夜，我辗转反侧睡不着，索性披衣起身，想去院中透透气。夜风带着一丝不祥的凉意，我下意识抬头，深紫色的天幕上，一架飞机正闪着红光，平稳地划过夜空。飞机？古代怎么可能有飞机？轰！脑中仿佛有惊雷炸响，浑身的血液冲上头顶，又在瞬间退去，留下进入骨髓的冰寒。原来没有穿越，从来就没有什么狗屁穿越。这里不是古代的皇宫，而是一个精心布置的与世隔绝的屠宰场。那位高高在上的皇帝从一开始就知道我们所有人的底细，他并非痛恨穿越女，只是乐于观看我们这群自以为是的现代人如何在他制定的古代规则下费尽心机地掩藏自己。他欣赏我们的恐惧，品味我们的挣扎，然后像碾死一只蚂蚁一样，用我们暴露出的穿越特征作为借口，一个一个将我们虐杀。这根本不是穿越求生，而是一场角色扮演的杀人游戏。寒意从脚底直窜天灵盖，我扶着冰冷的宫墙，指甲几乎要掐进砖缝里。咯吱，身后传来轻微的开门声。沈之秋，你大半夜不睡觉，杵在这儿当门神呢？一个尖利又跋扈的声音响起，是与我同屋的秀女赵青青。她性格泼辣，见我沉默温顺，便时常将我当作可欺的对象。赶紧滚回来，我冷得睡不着，你快把炭火给我烧上。我深吸一口气，将所有翻涌的情绪死死压回心底，不能露馅，一刻也不能。我低低应了一声，这就来。声音平静无波，带着一贯的顺从。我沉默地跟在他身后回到房间，仿佛那个发现惊天秘密的人只是我的一个幻影。这一夜注定无眠。第二天，教养嬷嬷照例来训导规矩：行走时裙裾不得摆动超过3寸，回话时视线不得高于陛下斜面。往日里，我只觉这些规矩严苛压抑，如今再看，却处处透着刻意和古怪。嬷嬷示范叩拜时，腰间似乎别着什么硬物，将宫装顶起一个不自然的弧度。那是对讲机，还是手机？沈之秋，嬷嬷尖利的声音响起，戒尺重重地落在了我的手背上。心神不宁，在想什么？我心中一凛，连忙调整姿态，嬷嬷恕罪。就在这时，院外传来太监奸细的唱热声：“皇上驾到！”所有秀女顿时僵住，随即慌乱地跪倒在地，额头紧贴冰冷的地面，明黄色的袍角映入低垂的视野。都起来吧！皇帝的声音带着一丝慵懒的笑意，却让人不寒而栗。他踱着步，在我们之间缓缓走过。朕今日来，有一事想问。昨夜丑时，可有人离开过房间？我的心重重一沉。果然，他是为了飞机的事而来。秀女们低垂着头，无人敢应声。皇帝笑了笑，语气愈发和善：“别怕，提供线索者，朕重重有赏。”短暂的死寂后，一个声音迫不及待地响起：“是赵青青，陛下。”他跪行一步，声音带着谄媚和急于表功的激动：“臣女举报，臣女昨晚起夜，亲眼看见沈之秋鬼鬼祟祟出了房门，好半天才回。”一时间，所有目光都聚焦到我身上，皇帝的视线也转了过来，带着审视猎物的兴味。“哦，沈秀女，你深夜出门，所为何事？”我俯下身，声音带着一丝恰到好处的颤抖：“回陛下，臣女是因为内急。”是吗？
皇帝轻笑一声，步步紧逼。那你可曾看到什么，或者听到什么异样？他紧紧盯着我的眼睛，嘴角那抹诡异的笑容越来越大。他在试探我是否看到了那架飞机。可我若直接说没有，这位多疑的帝王必定不会相信。回陛下，臣女不敢说。我低着头，身体因为恐惧而剧烈颤抖，仿佛被吓破了胆。这份犹豫成功勾起了他的兴趣。但说无妨，朕恕你无罪。我深吸一口气，仿佛鼓足勇气。臣女昨夜确实听到了异响。青青姐姐看我出门入厕，以为我走远了，竟肆无忌惮地说起了胡话。赵青青的脸瞬间变了色。我不敢停，语速极快地继续道：她说凭什么要我们天天跪来跪去的，人人生来平等，那个狗皇帝算什么东西？他还说等他找到机会，一定要推翻这种封建专制，建立一个人人自由的新世界。这番话一出，全场死寂，连风都停了。平等、自由、封建专制，这些词对于一个真正的古人来说，或许只是难以理解的疯话，但对于这场游戏的主导者皇帝来说，无疑是最精准、最致命的罪证。陛下，他血口喷人，臣女没有，都是他污蔑臣女啊！赵青青终于反应过来，疯狂地磕头辩解，声泪俱下。皇帝看着他，眼神玩味。那你说说，他为何要污蔑你？是他深夜出门做了亏心事，才反咬我一口。我立刻接话，声音里带上哭腔：陛下明鉴，臣女深夜出门，实属无奈。是青青姐姐平日里骄横跋扈，不准臣女在屋内使用公统，逼着臣女去院外的净房。臣女若不听从，便要受她打骂。我撩起衣袖，露出自己昨晚刚掐出的青紫淤痕。臣女想，出身世家的闺秀，哪个不是端庄娴静、温婉贤淑？唯有那些自命不凡的穿越女，才会如此张扬跋扈，句句诛心。我再一次将她的跋扈和她大逆不道的言论归因为穿越女。我知道在场的所有人都是现代人，在这场戏中全都算穿越者，所以我的指控必然成立。你赵青青气得浑身发抖，口不择言的辩解：你放屁！老娘什么时候？老娘！皇帝诡异的笑了，他缓缓走到赵青青面前，用靴尖轻轻挑起她的下巴。这个词倒是新鲜。赵青青猛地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惊恐地瞪大了眼睛，拼命摇头。但已经晚了。皇帝盯着他的眼睛，像是欣赏一件有趣的藏品，眼神确实桀骜不驯，不够听话。他声音温柔，然后对着侍卫偏了偏头。方才说要赏他，那就赏他个痛快吧。不！赵青青的尖叫被侍卫粗暴地割断，雪亮的刀光一闪而过，温热的血溅到了我的脸颊上。赵青青的身体在我面前缓缓倒下，眼睛还圆睁着，充满了难以置信。皇帝没有看他，而是饶有兴致地观察着我们每一个人的表情。当他的目光落在我颤抖的肩膀上时，兴趣更浓了。他指着我，声音里带着一种病态的愉悦，倒是能言善辩，很有意思。今晚就由你来侍寝。我僵在原地，脸上的血液混着冷汗，缓缓滑落。许久，我才找回自己的声音。臣女叩谢圣恩。通往寝宫的路并不算长，这是最初那次宫宴后，我第一次走出储秀宫。我低垂着头，跟在太监总管身后，扮演着一个即将侍寝的忐忑不安的秀女，眼角的余光却在暗暗打量周围的景象，越看心越沉。宫道宽阔，殿宇巍峨，乍一看与影视城里的仿古建筑别无二致，但细节处处透着诡异。巡逻的侍卫少得可怜，步伐松散，丝毫没有卫兵应有的纪律。这些人都是杀手吗？朱红的宫墙高得离谱，仰头望去，至少有10米以上。墙外是什么？为什么这么久，从未听过外界的人声？我们被囚禁在此3个月，难道没有任何人来寻找？无数个问题在我脑中缠绕，像一张密不透风的网。沈秀女，乾元殿到了。太监总管尖细的声音打断我的思绪。我走进殿内，暖炉生香拂面而来，但我的心却一寸寸地冷了下去。书案上竟然放着一支蓝色签字笔，它就那么随意地躺在一堆玉器和书籍之间，像是来自另一个世界的恶毒的诱饵。我的心砰砰狂跳。作为一个古代人，在这里看到现代物品，怎样的表现才算合格？认识吗？皇帝的声音在背后响起。他踱步到我面前，拿起那支蓝色签字笔，在指尖把玩着。朕时常会收到一些稀奇古怪的贡品，就像此物，不知其名，亦不知其用。他将签字笔递到我面前，眼神玩味地盯着我。你知道吗？我抬起头，眼中是恰到好处的茫然与敬畏。陛下见多识广，臣女愚钝，实在不知此物为何。想来既是贡品，定是海外藩邦的奇巧之物吧？奇巧之物？皇帝的笑容愈发诡异。他突然凑近，声音压得极低，如同情人呢喃。那朕在问你，之前后宫之中，有人曾在天上看到过飞机，你可知那是什么？我的心提到了嗓子眼，正想像方才那样糊弄过去，却被皇帝捏住下巴。朕的后宫可不留无用之人，那些被朕杀掉的穿越女，至少还能给朕带来点乐子。你若是什么都不知，那朕留你何用？冰冷的杀意瞬间将我笼罩。我知道这是生死一线，我必须给出一个既能自圆其说，又能取悦他的答案。冷汗顺着额头流下，电光石火间，我脑中闪过一个念头。我咬着唇，脸上露出一种混杂着讨好和羞怯的笑容。陛下，
若说是飞机，臣女倒还真的知道一二。皇帝终于来了兴致，松开了我。哦，我微微抬眼，让自己眼底盛满天真烂漫的碎光，连声音都染上几分雀跃。臣女外祖家的庄子上养了一种大芦花鸡，它和别的鸡不一样，别的鸡只会刨地，就它总扑腾着翅膀想往天上飞，一飞就能飞上屋顶。庄户们都笑它，管叫它飞鸡。说到这里，我仿佛意识到自己失态，慌忙低头抿嘴。殿内一片死寂。许久，皇帝突然爆发出一种近乎癫狂的大笑，哈哈哈哈！飞机，好一个飞机！他笑得前仰后合，带着令人毛骨悚然的愉悦。沈之秋，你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他笑够了，用指尖拭去眼角的泪花，看我的眼神如同打量一件新奇有趣的玩具。爱妃如此机敏，寻常侍寝未免无趣。朕为你准备了一份厚礼。他轻轻击掌，2名侍卫应声而入，推着一个巨大的蒙着红布的铁笼。准备好迎接惊喜了吗？爱妃。他抬手猛地将红布扯下，笼子里竟是一头斑斓猛虎。此乃西域进贡的瑞兽，冬日皮毛最是暖和。皇帝偏过头，带着一种故作关怀的恶意。爱妃方才说到飞机，童心未泯，天真可爱。朕想着冬日严寒，不若就让这大猫给你暖榻，岂不比你那庄子的飞机更有趣？陛下，我试图后退，却被身后的侍卫死死按住手臂。伺候朕的爱妃，好生安寝。皇帝慵懒地打了个哈欠，转身走向内殿。但愿明日朕还能见到一个完整的爱妃。毕竟你这么有趣，朕还没玩够呢。我来不及反抗，2个身强力壮的侍卫便架住了我，打开笼门，一把将我扫了进去。哐当，笼门轰然落下，浓重的腥臊气扑面而来。那老虎显然饿了许久，闻到新鲜的血肉，瞬间变得狂躁起来。吼！猛虎咆哮着向我扑来，腥风扑面，我尖叫着向一侧翻滚，锋利的虎爪擦着我的小腿划过，带起一片血肉。剧痛让我瞬间清醒，不能死，我不能死在这里。我迅速拔下头上的发簪，这是我唯一能称之为武器的东西。要用它刺穿老虎的头骨，无异于痴人说梦，除非能刺中它的眼睛。吼！老虎一击不成，转身再次扑来。我猛地向后一仰，将身体压到最低，同时用尽全身力气，狠狠刺向它的眼睛。扑哧，簪子没入血肉的声音无比清晰。老虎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惨嚎，剧痛让它疯狂地甩动着头颅。我顾不上腿上的伤，趁着它暂时看不清目标，连滚带爬地向笼子的最高处攀去。冰冷的铁栏磨破了我的手指，但我不敢停，直到爬上一处勉强可以落脚的横梁，将自己死死地卡在角落里。这一夜注定难熬。我像一只可笑的飞机，栖息在冰冷的铁杆上，听着下面的猛兽喘息、咆哮，直到天明。第二天，当第一缕阳光从窗外照进来时，笼门被打开了。我浑身僵硬地从横梁上爬下来，绕开那只因失血而奄奄一息的老虎，满身血污地走出牢笼。阳光照在脸上，刺得我睁不开眼。我还活着。就在这时，总管太监捏着嗓子，满脸堆笑地迎了上来。他展开一卷明黄的圣旨，高声唱诺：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沈氏之秋，性姿敏慧，柔家淑顺，甚得朕心。特进为嫔，即日起迁居永华殿。我咽下满嘴血腥，颤抖地接过圣旨。太可笑了！明明知道这一切是假的，明明看穿这场戏的荒谬，可面对他们阴鸷的眼神，瞥见他们腰间的佩刀，我竟不得不跪伏在地，将这场荒诞的戏码演下去。想要活，就得入戏，可入了戏，就真能活吗？经过昨夜，我深深意识到，在这里，所谓的恩宠和晋升，都不过是死亡倒计时的延长。他们从没想让我们任何一个人活着离开，所有的戏弄、折磨、嘉奖，都只是为了给最终的屠宰增添几分病态的趣味。我必须尽快逃离这个魔窟。可是高高的宫墙，看守的侍卫，茫茫的未知，逃出去谈何容易？我被迁入了永华殿，一殿之内分住了3位妃嫔，主殿里住着的是安贵妃，她是我们这批秀女中最早承宠、晋升最快的女人。正是她得到的荣华富贵，刺激着其他女孩们的神经，引得后来者不顾危险，争相表现。另一侧的偏殿住着一位柳常在，他也曾是皇帝游戏的幸存者。据说他被扔进蛇窟，遍体鳞伤地活了下来。那场恩宠将他的魂都吓散了。如今的他像一只惊弓之鸟，整日噤若寒蝉。搬到永华殿最大的好处是有了更大的活动范围，我不再被禁足于储秀宫那一隅之地，可以去一些以前去不了的地方。我深知这不是恩典，这是皇帝在放长线，想看看我这条已经上钩的鱼还会挣扎出什么新花样。而这正合我意，我开始有意无意地亲近安贵妃，因为她品级最高，是整座后宫里拥有最高通行权限的人。我借着陪她散步、赏花的机会，一点点地勘测着这座牢笼的地形。我发现这座皇宫其实并不大，而且越是靠近最外围的宫墙，越能听到一种奇怪的、有节奏的轰鸣声。那声音很远，时快时慢，像是一头沉睡的巨兽在胸腔里发出的永不停歇的呼吸。妹妹在听什么呢？安贵妃的声音打断我的思绪。我收回心神，没什么，这是何处？之前竟没来过。此时，安贵妃正带着我和柳常在散步。我们走到一处偏僻的后院，
路过一处早已废弃的枯井时，安贵妃突然停下了脚步。妹妹们可知这井里藏着一个秘密？她看向我们，笑得温婉和善。宫里曾有位穿越来的姐姐留下过暗号，说这口井便是回家的路，只要跳下去就能回到他们原来的世界。话音落下，一直默默跟在后面的柳常在倏然抬头，死寂的眼里蹦出一丝微光，而我只觉得遍体生寒。我清楚地知道，这里根本不是古代，所谓的时空隧道绝对是无稽之谈。安贵妃为什么要告诉我们这个？我转头看她，姐姐怎么突然说起这个？莫不是怀疑我们是穿越女？安贵妃笑得无害，妹妹莫怪，只是闲聊罢了。更何况这前人留下的暗号也未必是真。她叹了口气，露出一副悲天悯人的神情。不过万一是真的呢？对于那些从异世来的穿越女而言，困在这里怕是比死了更难受，不如放手一搏，说不定就真的回家了。她的每一句话都体贴入微，仿佛真是为穿越女着想。若我不知真相，在经历昨夜虎口余生后，听到这话该是何等致命的诱惑。我后背发凉，不动声色地抽出手，姐姐慎言。如今宫中对此事讳莫如深，这样的话还是少说为妙。妹妹提醒的是，瞧我竟说些没边际的。安贵妃从善如流，脸上不见半分异样，亲昵地挽住我，将话头引向了别处的景致。柳常在却仍僵在原地，像被抽走了魂魄。直到我们走出很远，他才梦游般的挪动脚步，默默跟上。当天深夜，宫中大乱，柳常在跳井了。尖锐的铜锣声划破夜空，所有幸存的妃嫔秀女都被强行从睡梦中唤醒，驱赶到了那口枯井旁。皇帝已经到了，柳常在被人从井底捞了上来，浑身是血，骨头断了好几处，只剩下一口气。皇帝蹲下身，脸上带着悲悯的叹息：“爱妃，你这是何苦？”然后他话锋一转，笑容变得残忍而癫狂：“你当真以为跳下去就能回家？哈哈哈哈哈哈！”他放声大笑，指着井口对我们所有人说：“实话告诉你们，这口井是朕专门为你们准备的。这时空隧道的传说也是朕放出去的。朕就想看看你们这群自作聪明的穿越女到底有多蠢。”柳常在本已涣散的眼睛骤然圆睁，喉咙里发出呵呵的漏气声，充满了无尽的悔恨与绝望。假的，都是假的！他呕出一口血，头一歪，没了气息。哈哈哈哈！皇帝猛地起身，张开双臂，对着闻讯赶来的其他秀女、嫔妃，声音癫狂：“还有谁想试试？试试这口井能不能带你们这些穿越女回到你们的现代？”他环视一张张惊恐的脸，像欣赏笼中困兽。装啊，继续装你们那温良恭俭让！朕倒要看看你们能装到几时！压抑太久的恐惧终于压垮了几个秀女的心理防线。够了，这鬼地方我待不下去了！一个绿衣秀女崩溃尖叫，指着皇帝：“你这变态杀人魔，我跟你拼了！”她拔下头上的发簪，就要朝皇帝刺去，但还没出手，唰，刀光闪过，她的头颅已经滚落在地。啊！一个粉衣秀女目睹此景，精神彻底崩溃，她满脸绝望，转身便朝枯井跑去，纵身一跃。或许她觉得自我了断也比留在这里受折磨更好。皇帝看着井底的那滩血肉，像是欣赏烟花一般，甚至鼓了鼓掌。还有谁？他笑着问。场面彻底失控，秀女们惊恐哭喊，推搡奔逃。混乱中，我被猛地撞倒，手掌按进潮湿的草丛，等等，杂草和湿泥之下，触感并非全是松软土壤。我的指尖摸到了一种冰冷的、带着规则条纹的金属质感，这难道是井盖？心脏因这意外的发现狂跳起来，但我死死压住情绪，不敢流露分毫。哎呀，朕的爱妃怎么摔了？皇帝的声音在头顶响起，带着虚假的关切。他俯身，冰凉的指尖拂过我脸颊，可是吓着了。他随即直起身，指向刚才撞倒我的2名秀女，语气轻快：“殿前失仪，惊扰频主。”杀！手起刀落，又2条生命消逝，周遭瞬间死寂，只剩下血腥味在空气中弥漫。这时，安贵妃才仿佛刚回过神，姗姗上前，声音带着恰到好处的颤抖：“陛下息怒，臣妾万死。”昨日臣妾只是与2位妹妹闲聊宫中旧事，提及那荒谬传言，本意是告诫他们安分守己，莫生妄念。谁知柳妹妹她竟……她语带哭腔，仿佛痛心疾首，可那双低垂的眼眸里分明闪动着压抑不住的残忍的快意。皇帝揽住她的肩，柔声安抚：“爱妃一片好心，朕岂会不知？是这些穿越女自己找死。”他冰冷的目光最后一次扫过我这个幸存者，如同看着待宰的羔羊，搂着安贵妃扬长而去。我强撑着几乎虚软的身体，在浓重的血腥气中踉跄起身。刚走到宫墙拐角，一道声音从身侧传来：“小主，请留步。”我回过头，竟是太监总管徐公公。徐公公将我拉到一处更隐蔽的假山后，脸上惯有的谄媚消失了，只剩下恐惧与同情交织的复杂神情。“娘娘，不，沈女士。”我心头一凛，女士这个词只有在现代的语境下才会用。他这是要演哪一出？徐公公见我不语，一把扯下头上的宦官帽和假发髻，下面竟是一头利落的短发。我实在演不下去了。他声音发颤，眼中甚至逼出泪光。“沈女士，我必须告诉你，这一切都是假的，根本没有什么穿越，我们都是现代人，是被逼着在这里演戏的。”我做出惊恐万状的样子，连连后退。你胡说什么？
你知道我没胡说。他抓住我的手臂，眼神里满是不忍与愧疚。再不走，下一个死的就是你。这场游戏只剩下你和安贵妃了。安贵妃已经陷在荣华富贵里，没救了。但你不一样，我看得出来，你想逃。他像是下定了巨大的决心，将一张路线图塞进我手里。明日黄昏，运送泔水的板车会从西北角的偏门出去，我会支开车夫，你趁那时候躲进空桶里。出去后，你按照这个路线图跑，就能找到车站。这是你唯一活下去的机会。我看着他真挚的眼睛，身体剧烈颤抖，仿佛经过天人交战。许久，才极其缓慢地点了点头。次日黄昏，西北角的偏门，一切都如徐公公所说，运送泔水的板车孤零零停着，酸腐气味弥漫。车夫果然被一个小太监叫走了。我迅速环顾四周，确认无人后，快步上前，掀开了那只空木桶的盖子。与此同时，偏门外几道身影早已静候多时。皇帝、安贵妃、徐公公以及数名侍卫，他们虽身着古装，手中却紧握着锃亮的手枪。角门缓缓开启，板车被推了出来。众人脸上顿时浮现出猎手收往前的残忍的兴奋。爱妃，皇帝声音带着戏谑的愉悦，朕来接你了，你的表演该落幕了。安贵妃眼唇轻笑，眼底闪烁着恶毒的快意。他们仿佛已看见我从桶中钻出，面对天罗地网时那副绝望滑稽的模样。侍卫上前猛地掀开桶盖，里面空空如也，唯有几块用来增重的石头沉默地躺在桶底。所有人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他们当然找不到我，因为我从未踏入那个陷阱。那不过是我将计就计，演给他们看的一场戏。就在他们以为即将瓮中捉鳖时，我早已悄悄回到了那口枯井边，拨开杂草，食指死死抠进边缘，用尽全身力气，终于掀开了那块被泥土和青苔掩盖住的锈迹斑斑的井盖。那夜的屠杀，旁人只看见飞溅的鲜血，但我却在跌倒的那一刻，发现了这个被掩藏的逃生通道。我在黑暗中手脚并用，不顾一切地向前滑行。很快，前方透出微光，我用力顶开头顶的格栅，翻了出去。清新空气涌入肺腑的瞬间，我几乎落泪。自由了。然而，当我抬起头，浑身的血液瞬间凉透。没有阡陌交通，没有市井人烟，宫墙之外只有无边无际、蔚蓝到令人窒息的大海。这座吃人的皇宫竟矗立在一座与世隔绝的孤岛之上。我猛然想起靠近最外围宫墙时听到的那种规律的轰鸣声，原来竟是海浪拍打的声音。彻骨的绝望瞬间淹没了我。可就在这时，不远处一栋现代化的玻璃建筑抓住了我的视线。我悄悄靠近，透过巨大的玻璃幕墙看到了里面的景象，一个庞大的监控中心。数十块屏幕上正播放着皇宫内外的实时画面，几个摸鱼的看守人正背对着屏幕谈笑风生。安贵妃这次演得真绝，把那个柳常在忽悠的直接跳井了。那当然，老板说了，这是近几季最精彩的剧本，可惜快大结局了。不过老板他们已经在角门就位，准备最后一场直播处决，保证让暗网的金主们看得过瘾。暗网直播处决安贵妃也是他们的人。一阵刺骨的寒意顺着脊椎窜上头顶。就在这时，我看到监控屏幕上皇帝他们发现了空桶，脸色巨变。下一秒，整座岛屿响起了刺耳的撕心裂肺的警报声。警报，目标逃脱，全员搜捕。我转身就向海边狂奔，因为在监控室的另一个屏幕上，我清楚地看到一艘快艇正孤零零地停泊在岸边，那是我唯一的生路。我奔跑在冰冷的寒风里，却觉得浑身都在燃烧。全岛的探照灯亮起，像一只只巨大的冰冷的眼睛，疯狂扫射着每一个角落。头顶的广播里传来皇帝那癫狂又带着戏谑的声音：爱妃，你要跑到哪儿去啊？这茫茫大海，你逃不掉的，回到朕的身边来，朕还没玩够呢，哈哈哈哈。紧接着是安贵妃娇媚入骨的劝诱：妹妹，这里有什么不好呢？只要你乖乖回来，这贵妃之位，甚至皇后之位，姐姐都可以让给你啊。为什么就是不肯乖乖去死呢？然后是徐公公那阴阳怪气的嘲弄：哎呦喂，咱家的小主就是不听劝，咱家好心指了条明路，您偏不走，这又是何苦呢？这些声音像无数只手，要将我重新拖回地狱。我咬紧牙关，拼命地跑。我知道全岛的杀手都在向我包围过来。警报声混合着海浪的轰鸣，像一首为我谱写的末日般的交响曲。直到一束惨白的光柱从天而降，将我死死笼罩进去。我听到了广播里皇帝那心满意足的胜利的笑声：哈，找到你了，朕的爱妃。更多的人从四面八方涌来，跑在最前面的正是皇帝和安贵妃。他们依旧穿着那身可笑的古装，龙袍凤冠在疾奔中凌乱狂舞，手中却握着锃亮的现代手枪。那画面荒诞滑稽，又令人毛骨悚然。砰，枪声炸响，我猛地向前一扑，狼狈滚倒，子弹擦着后背呼啸而过。码头近在咫尺，那艘快艇，我连滚带爬地扑上去，手指颤抖着去解那湿滑的缆绳。追兵已至岸边，抓住他！子弹呼啸着从我耳边擦过，溅起冰冷的水花。管不了那么多了，我猛地发动引擎，快艇在巨大的牵引力下剧烈一震，硬生生挣断了缆绳，如离弦之箭，猛地冲了出去。手臂传来一阵灼热的剧痛，鲜血染红了汉白玉的石阶，但我死死压住油门，不敢松进分毫。
回头望去，码头上那群身着古装的疯狂身影还在徒劳地举枪扫射，那荒诞的剪影在夜色中越来越小，最终被海浪声吞没。我终于逃掉了吗？不知在海上飘了多久，意识因失血和疲惫渐渐模糊时，一艘白色游轮破开晨雾出现在眼前。我用尽最后力气挥动手臂，甲板上的人发现了我，我看着他们向我伸出的手，紧绷了几个月的神经终于在这一刻彻底断裂。在被拉上甲板的瞬间，我便彻底失去了意识。再次醒来，我躺在一间洁净的病房里，手臂上的伤口已经被妥善包扎，空气中是熟悉的消毒水味，一切都昭示着我回到了熟悉的世界。一个穿着白大褂的医生走了进来。你醒了？他的声音温和而平稳，子弹取出来了，恢复得很好。悬着的心终于落下，我长长的舒了一口气。谢谢你，医生。不客气。他微微一笑，抬手缓缓摘下了口罩，露出的是一张我无比熟悉的带着病态笑容的脸。他俯下身，眼神阴鸷，语气却温柔得令人胆寒。既然伤治好了，爱妃该随朕回宫了。全文完。